皇上，一姑姑娘娘昏了。臣妾只希望和皇上长长久久的。长长久久是多久啊？能多长久就多长久。臣妾总和皇上在一块。臣妾最喜欢皇上说三个字。哪三个字啊？你放心，臣妾但愿和皇上此生长久，不相欺不相负。我是想告诉皇上，现在咱俩在一块儿了，你再也不会是一个人在峰巅上孤独，臣妾陪你，永远陪你。皇上，你知道兰英许过这句话吗？我少时读的时候只觉得惋惜，如今却明白了，花开花落自有时。若有来世盼你我皆寻常不已，再相约不离不弃。